人的鼾声让你睡不着觉吗？俊博医师教你3个方法改善吵死人的打呼声，让你安心熟睡到天亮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南波士顿诊所陈俊博医师。通常我们的枕边人如果打鼾很大声的时候，我们把他推到一边去，让他能够侧睡，减低打鼾的声音，或是说让他的枕头不要睡得太高，因为太高的枕头会让你的呼吸道变狭窄。尽量不要吃镇静安眠药，不要喝酒，因为这样子的结果会让你的肌肉太过于放松，那你的打鼾的声音就会很大声了哦。俊博医师提供3个更有效的方法，第一个就是使用喷剂，第2个用止鼾牙套，第3个我们可以用一个正压呼吸器，这样也能够减少打鼾的声音。如果你想要立即的改善打呼的症状，最有效的方法还是手术，50分钟就能够让你得到幸福的睡眠。有兴趣的请跟我们私讯。